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来维修这个麦力城牌3元锂电池充电器。这个充电器是给48伏的锂电池充电用的，输出电压 58.8 伏，电流8安。网友说这个充电器是能正常充电的，就是充电的时候风扇不转。下面就一起来看看是什么故障吧。这个充电器是漳州市的网友寄过来维修的，并且网友也留了一张纸条，说这个充电器是买二手电池送的，而且充电器有过维修过的痕迹，看来这个充电器是不好搞了。那么首先还是先来通电测试一下看吧。通电之后，充电器的指示灯是能正常亮的，那应该就是如网友说的，只是风扇不转而已。打开充电器外壳，我震惊到了。这个 NTC 热敏电阻没有了，直接用2条腿扭在一起。我的天哪，这么神奇吗？这个充电器除了 NTC 热敏电阻损坏以外，其他都正常。接下来我就给这个充电器接上假负载，来模拟电瓶充电，看一下这个充电器的风扇会不会转。好的，下面准备通电。通电之后可以看到充电器的指示灯已经是红色的了，输出电压这里也已经是 59.2 伏。但是这个风扇的话始终没有转，而且从这2盏红色的指示灯这里也可以看得出来，现在充电器已经是正常充电状态了，就算用手去转动风扇也是一样的不转。那看来这个充电器确实如网友说的一样，能充电，风扇不转了。充电器断电之后，单独给风扇接12伏供电，可以看到风扇是能正常转的，说明风扇本身是没有问题的。又花了一点时间，我已经把充电器的电路板拆出来了。从这个角度看，这2个大电容感觉有点鼓包了。后面实际测量的话，容量还是正常的。这种就是因为它的封装鼓起来而已，其实电容本身是没问题的。然后再看到明显动过的位置，就是这个3条腿的元件，它是一个7/812 3端稳压器。接着来测量这颗控制风扇的3极管。测量是没有问题的，然后来测量这颗给风扇供电的电容，发现没有电压，这就有点奇怪了。接着测量电容前面的整流2极管，发现电压在跳动，这个不正常。测量旁边绕组的话是有20伏的电压的，再到另外一个电容的电压测量是有 13.92 伏的，就唯独给风扇供电的那个绕组没有电压。 A few moments later，最后不得已，为了看清电路的走向，把变压器都拆掉了。仔细检查的话，并没有发现有断线的，而且测量也是通的。但是这个绕组就是没有电压出来，怀疑变压器绕组有问题，然后用镊子电桥把变压器都逐一测量了一遍，发现前级主绕组只有220多微亨，前级的副绕组只有 4.5 微亨，然后到次级这里的主绕组只有27微亨，然后再是另外一个绕组，这个绕组也是27多微亨，副绕组这边只有2微亨。这一路绕组就是给风扇供电的，这个变压器的每一路绕组都是偏低的，大家觉得这个变压器是正常的吗？又花费了一点时间，现在我已经把变压器装好了，测量这个绕组跟整流2极管之间居然不通。最后我直接用根导线把2角之间连起来，现在测量的话就有电压了。接下来就是给充电器接上假负载，来模拟电瓶充电，来看一下风扇还会不会转。通电之后这回风扇就转了，这样靠近看的话就看得更明显了。那么这个能充电风扇不转的故障就算修好了，只是有点想不明白，明明那个位置没有断线，并且铜箔也没有断，但是测量的话就是不通。在安装回去之前，把这里缺失的 NTC 热敏电阻给补上，原来的散热龟子也都干了，重新擦掉，补上新的散热龟子。最后就是把充电器的外壳装好了，然后再来通电测试一遍，确保都没问题之后再给网友寄回去。好的，以上就是这个充电器的维修过程。视频到此结束。如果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，麻烦大家给个免费的小爱心，感谢大家。